大家好，今天在2年级班，我会教你们最佳的方式如何做麦片粥。一般人早上吃，可是我喜欢深夜时候吃。对有些人来说，这是很奇怪，比如我姐姐。但是我不在乎。好了，我们开始。首先，你得选择一种奶。我有豆浆或者牛奶。据我妈妈说，非用新鲜的奶不可。无论用什么种类，你会享受。今天我会用豆浆，倒进碗里差不多1/2杯奶。然后你得选择一种谷类食品，超级市场往往卖各式各样的。我最喜欢的叫做 Trix。谁也喜欢 Trix， 请举手起来。我们班的同学多半也喜欢吃 Trix。好，对我来说，只要你能吃，你想多少就倒进碗里多少。直到奶和谷类食品混在一起才可以吃。如果你有一点耐心的话，奶会变成粉红色。另外，奶的口味会成甜。好吃好吃。好，你们自己做，不要害怕，试试看。拜拜。